Hello，大家好，咱们再来拆一个快递啊，这个也是粉丝寄过来维修的东西，看看它是什么。这个包装还挺好的，是不是？各种这个充气的，这叫什么东西？哦，这是一块电池，容量还是2.2安时，36VF。这个电池瞅着是挺新的。再看一下另一个东西，哦，另一个是电池啊，这个应该也是手电筒，海洋王，12伏，2700毫安。感觉这个不像是锂电池啊。这个位置有开关，它这个充电在什么位置呢？看外观呢，这个应该不是锂电池。这个东西啊，看来需要改了，改成锂电的，是不是？